Hello， 欢迎来到年糕妈妈，我是萱萱儿，我是汤圆。好，今天我们要干嘛呢？我也不知道。今天晚上的时候，我们会去我们楼下的公园放那个仙女棒。等一下哦，等待1分钟。好，那我们回来了。我们要干嘛呢？第一个要介绍，我们第一个要介绍仙女棒。它上面是飞天小女警哦，虽然我不喜欢飞天，没关系。它里面就是一条有10根，很好玩，有很多。它是彩色的哦。好，下一个，第二件。哦，看一下。哎，真的是彩色，我都没发现哎。好，好，下一个。好，然后再来是什么呢？再来是这个。你要哪？它是小花筒，它是点的，它会噼里啪啦的，然后它会爆那个火花的那一种。然后我们这次没有买到甩弹，有点可惜。我觉得甩炮真的超好玩的，它绝对不能少啊。好啦，可是这次有多很多东西啊，那我们来看看吧。好，再来是这个，它也是放在地上会噼里啪啦的。对，然后它也是爆火花的，更漂亮，对，它可以一次用很高很高。然后这个是比较小一点的啦。好，下一个就很难。接下来是什么？接下来是这个。哦，这超大的。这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哎。它也是放在地上，然后也会噼里啪啦，可是更大片的。我看一下哦。都是安全的。他说要在空旷地方，这大家都知道了。反正就是安全的。他好像是会乱射，他说不能放血的，不然会射到别人。可是因为它是往上的啊。哎，等一下，借我看一下。他说，点燃时请用清香，为什么要用香？不可以用火柴或打火机。可以啊，其实可以啊。他说不行，不要理他。好，不要理他。好，还有什么？下一个。下一个。没了吧？没了。谁打？那个是饮料。没了，好。那我们今天有还有一个这个，哎，对，好，然后最后我们刚才说没有甩炮，可是我们有一个跟它很像的东西，是什么呢？是那个什么霹雳什么东西的，灿烂霹雳珠。它很像甩炮，其实它不是甩炮，它里面的一颗需要点火才可以弄的，就是这样，像这样。就是它这边有一个那个点燃的火头，那个头。然后你只要点它就会，要先点燃，它不像水炮这样摔下去就会爆。然后我们决定是今天晚上，然后我们会再跑，那期待哦。没了，真的没了吗？好吧，真的都没了。那记得订阅我们哦，记得订阅汤圆、米叶还有萱萱儿。如果你想找到我的频道，请先打。圆是女部的圆，再打汤，因为那个 YouTube 名字会倒过来的。对，所以要找圆汤哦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